发动机出现这3种声音，不要倔强，赶紧去检修。你越是拖时间，维修的成本可能就会越高，甚至会失去维修机会，发动机可能直接报废了。第一种就是发动机的敲缸很清脆，这是有节奏的当当当当当的声音。这是因为活塞与气缸壁的间隙过大了，活塞在上下运动的时候会横向摆动，碰撞气缸壁发出的声音。你不检修，磨损就会快速增加，最后就等到大修或者弹缸磨轴了。第二种就是气门异响，也是很有节奏的清脆的敲击声，听起来哒哒哒的，很清脆的声音，就像小锤子在敲发动机。这是气门间隙过大了，也有可能是气门的液压顶筒磨损过度了，这会直接导致发动机的动力下降，油耗直接上升，时间拖久了，发动机会形成恶性循环，甚至失去了维修价值。第三种就是正时链条的异响，听起来就是像个金属链条，它的快速抖动，一启动的时候，啪那种声音。这是因为链条松动、磨损或者链条胀紧器失效了。这种严重的时候会出现活塞与气门的碰撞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的配给相位错了，弄得不好，发动机真的会撞出一个大洞。你想再修，那就看值不值得了。你的缸盖报废了，缸体打泡了，你看看严重吧？我就讲这3种发动机常见的重要的异响，一来可以车主用耳朵去自己判断，二来这3种问题就是越早维修效果会越好，成本它会越低。所以我认为它是有分享价值的，拜托各位分享给更多的燃油车车主吧。记不住就点赞收藏吧。用车修车问题记得关注黄世发。